场嘛，当然一些我们的所有这个大哥大姐比较熟悉的都可能都已经知道这片这个专辑，那么里面都是一些这个经典的华语老歌，那么有这个《碧城故事》啦，《蓝色的姑娘》，未曾留下地址啦，又见夕阳落，杰一个人，彩霞抱等着他，爱你永远不恨你等等的一些这个经典老歌，那么可能大家在外面都已经买不到这些歌曲，还是过了错，只是这些歌曲的这个卡拉 OK 版本，那么我就这个把它全部收录在一张专辑里面，那么里面呢有这个两片装的也就是我们的这个CD 呢，就是大家可能可以放在车上听的，还是在那么还有一片呢就是 DVD， 大家可以看的，看这个 MV 也是特别跑去这个槟城所拍摄的，那么大家也可以这个唱卡拉 OK 的，那么今天我大概跟大家分享，那么这个一盒装的是12元，那么想要购买我的专辑的这个朋友可以到我们的这个后台来，好，来，那么继续呢，今天为大家安排的歌曲。